生日0点，他传来和别的女人海边合影，看清楚我是谁的人了。我转身拨通爸爸电话，爸，动手吧，收购顾家所有股份。隔天他打我99家电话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阅读家事。城市夜景在落地窗外铺成一片流动的金色河流。时针刚跳过0点，我的手机震了一下。我没急着看，先把最后一颗草莓从果盘里拈起来，咬了一口，酸甜的汁水在舌尖散开。32楼的公寓很安静，只有中央空调低微的运转声。今天是我26岁生日，桌上摆着自己买的小蛋糕，插了一支蜡烛，还没点。顾明远一整天没出现，只发了条今晚有应酬的消息。他已经连续3个月应酬了，身上的香水味从木质调换成了花果调。衬衫上偶尔会出现栗色的长发，比他27岁的年纪显得过于年轻的运动鞋底沾着海边的细沙。我是个做珠宝设计的，对细节的敏锐度远高于常人。我点开微信，一张照片铺满屏幕，海边，黄昏，2个人拥吻。男人是顾明远，深蓝色衬衫，袖口卷到小臂，那只腕表是我去年送他的生日礼物。女人我认识，苏曼妮，万城地产苏家独女，长发被海风吹散，妆容精致到每一根睫毛。照片的角度拿捏得很好，像精心挑选过的宣誓。配文只有1行字：看清楚我是谁的人了。紧接着，朋友圈也刷到了新内容，顾母发了一张烫金的请柬照片，配文写着喜事将近，静候佳音。请柬上2个名字并列，顾明远、苏曼妮，地点是顾家老宅，时间是3天后。我放下手机，把蛋糕上的蜡烛点燃，火光跳了跳，照出我脸上平静的表情。3年。顾明远追我的时候说：“你是我见过最特别的人。”他母亲约我吃饭的时候说：“我们家门第观念重，但你是个好女孩。”他一次次在深夜发消息说：“再给我点时间处理家里的事。”所有时间换来的是一张挑衅照片和一份联姻请柬。没有愤怒，我甚至觉得有点荒谬，一个人要多缺乏安全感才会用这种方式逼分手？或者他以为我会痛哭流涕去求他？求他什么？求一个连自家财务报表都看不懂的男人施舍一点所谓的爱情？我拿起手机，翻到通讯录里一个3年没主动拨出的号码，备注只有1个字：爸。电话响了一声就接了，青瓷，父亲的声音很低沉，带着深夜还在处理文件的那种专注感。这么晚了，怎么了？爸，我声音很平，像在说今天天气不错，动手吧，收购顾家所有股份。电话那头安静了2秒，然后父亲开口，只有1个字：好。他什么都没问，他知道我从来不是无理取闹的人。6年前我说要自己出去闯，他放手了。3年我说谈了个普通的男朋友，不要查人家背景，他也放手了。他一直在等我主动开口的那天。还有，我补了一句，我在顾氏前10大流通股东里放的那只基金可以开始动了。父亲低低地笑了一声，我女儿比我想的藏得还深。挂了电话，我把蛋糕上那支蜡烛吹灭。蛋糕很甜，但一个人吃刚刚好。我关灯躺下，手机搁在床头柜上，屏幕朝下，全程没有回复任何消息。第2天早上7点，我被持续不断的震动声吵醒。手机屏幕亮得刺眼，一串串未接来电提示像瀑布一样往上翻。顾明远的名字出现了太多次，多到我的未接技术直接跳到了99家。微信消息更精彩，
从凌晨2点到7点，他的消息是一条接一条。你什么意思？为什么不回消息？你看到照片了吧？你是不是做了什么？沈清慈，你他妈接电话，股票怎么回事？是不是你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你接电话好不好？语音条最后几条已经带着哭腔，我一个字都没听。手指划了划屏幕，看到财经新闻推送的标题弹出来：顾氏集团开盘即遭不明资金砸盘，股价暴跌超15%，触发熔断机制。核心地产项目被曝规划审批涉嫌重大违规，多家银行宣布暂停顾氏集团新增授信额度。我把手机翻过去，走进厨房，给自己冲了一杯手冲咖啡。咖啡豆是埃塞俄比亚的，酸度和果香都刚刚好。我端着杯子回到客厅，落地窗外的城市正在按部就班地运转，但有些人的世界已经开始塌了。我决定今天不去工作室，我决定等他来找我，因为有些话必须当面说。第2章，资本绞杀开始。沈氏集团顶楼的私人会客厅，我靠在落地窗边的真皮沙发里，手里攥着一支钢笔。父亲坐在对面的大班台后，3块曲面屏上同时滚动着股市数据、资金流向和舆情监控。他把其中一块屏转过来给我看，顾氏集团的 K 线图像被人从悬崖推下去一样，笔直坠落，熔断的红色标志反复闪烁。第1轮砸盘完成，我们手上的筹码成本均价压低了42%。父亲语调平淡得像在报天气预报。顾氏的几个核心合作方，包括他们最大的建材供应商和设计院，已经收到了建议观望的通知。银行端是顾怀之那边打了招呼，3条授信通道全关闭了。我点点头，顾明远现在应该已经发现股东名单有问题了。那只基金持有7.3%，足够进董事会。他查不到源头，父亲嘴角勾了一下。基金注册在开曼，穿透3层之后才是我们。他那个智商，查到第2层就会卡住。正说着，助理敲门进来：“沈总，外面有一位顾先生，说找大小姐。”我和父亲交换了一个眼神，让他进来。我放下钢笔，在接待区，别上茶。顾明远冲进来的时候，西装领口歪着，头发乱得像被风搅过的鸟窝，眼底全是血丝。他看到我坐在沙发里，先是一愣，他显然没见过我在这个场景下的样子，从容的不像他认识的沈清慈。青瓷，他2步跨过来，想拉我的手，我往后靠了靠，没让他碰到。你看新闻了吗？顾家出事了，有人在搞我们。股价崩了，项目也被人举报了。你认识什么人是不是？你那个做投资的朋友，能不能帮忙打个招呼？我仰头看着他，觉得有点可笑。3年了，他从没问过我的家人是做什么的，我的朋友圈子都有谁？我为什么能在市中心开独立工作室？他只看到我穿平价牌子的衣服，用普通的手机，就觉得我清高淡穷。顾明远，我开口，声音不急不缓，你说你被搞了，你知道谁搞的你吗？他眼神闪了一下，随即变得更焦躁，是不是你？不可能，你哪有这个能力？但是银行的人说查到了资金来源是离岸基金，你认识那边的人？我从包里抽出一张 A4 纸，推到他面前。上面是一份简化的股东穿透图，最底下一行，赫然印着沈氏集团全资附属基金第7大流通股东，持股7.3%。顾明远盯着那个名字看了3秒，瞳孔骤然收缩。沈氏？哪个沈氏？你说呢？我站起来，
和他平视，全亚洲姓沈的，有能力3天之内让你的故事系数全线熔断的，你猜是哪个沈氏？他后退了一步，撞到了身后的茶几，发出一声闷响：“你姓沈，你是沈国栋的女儿。”我把那张海边合影从包里拿出来，正面朝他贴在桌上。顾明远，你昨天晚上发这张照片的时候，是不是觉得特别有成就感？终于甩掉了一个穷设计师，攀上了地产大亨的独女。他的嘴唇开始发白，抖得说不出完整的句子。我不知道，你从来没说过。你没问过。我逼近一步，3年了，我爸妈是谁？我家里做什么的？你问过吗？你妈第一次见我就说小姑娘在哪家设计公司上班啊？月薪够不够交房租？你坐在旁边没吭声。你觉得我穷，觉得我好拿捏，觉得甩掉我只需要一张照片。我笑了一下，是那种冰冷的、不带任何温度的笑。顾明远，我说过，别赌我的底线。你赌输了。他从呆滞中猛然回神，扑上来想抓我的胳膊。青瓷，我错了。照片是苏曼妮逼我发的，是她在你生日0点发的。我本来不想，我妈逼我和苏家联姻，我没办法。我真的很爱你。我后退一步，躲开他的手。他浑身酒味，大概是昨晚庆功宴喝多了，现在酒还没醒透。你爱我，我声音很轻。你爱的只有顾家那些股份，现在股份没了，你才想起来还有个叫沈青瓷的人能救你。我把手机屏幕亮给他看，99加未接来电，我一条都没回过。你打了1夜电话，现在你站在我面前了，说吧，想说什么？他张了张嘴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说不出来是吧？我收回手机，我替你说。你想让我收手，让我爸放过顾家，然后你回头跟苏曼妮解除婚约，我们继续在一起，就当什么都没发生，对吗？他的眼神告诉我，我猜中了。廉价的令人作呕。回去告诉你妈。我转身走回窗边，背对他。3天后那场联姻宴，我会到，让他把请柬收好，我不会缺席。他愣在原地，像被抽走了所有骨头。保安，我对门口说，送客。第3章，盟友倒戈与父子摊牌。顾氏集团的董事会会议室里，空气凝得像一块快要裂开的冰。长桌两侧坐了12个人，顾家的旁系股东，几个跟随多年的创业元老，还有2个代表机构投资者的中年人。顾明远坐在主位，面前摊着一堆报表，脸色蜡黄。他右手的签字笔被捏得嘎吱响，左手一直在抖，从3天前开始就没停过。我坐在长桌右侧的末席，一身黑色西装，面前放着一杯酒店送来的矿泉水，一口没碰。顾明远看到我进门的时候，差点从椅子上弹起来。他大概以为那天在我工作室的谈话是最后一面，没想到我会以第7大流通股东代表的身份出现在他的董事会上。今天会议只有一个议题，顾明远清了清嗓子，声音干得像砂纸，如何应对当前的市场异常波动和项目合规问题。财务部先汇报。财务总监刚站起来，长桌左侧一个一直沉默的中年男人开口了。顾二叔，顾明远的亲堂叔，在顾氏持股12%，是除顾母之外的第2大自然人股东。汇报什么？顾二叔把面前的文件夹啪地合上。明远，你先跟大家说说，公司账上那笔2.7亿的往来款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财务记录显示是战略投资预付，但实际上钱转进了一个海外私人账户？全场安静了2秒，接着像水开了锅一样嗡嗡响起来。顾明远的脸色从蜡黄变成了灰白。
二叔，那个是妈那边操作的，说是和苏家的联合开发保证金。保证金？顾二叔冷笑一声，从文件夹里抽出一张银行流水，推到了桌子中间。苏家那边的账我已经托人查过了，这笔钱根本没有进入任何联合开发项目。你妈把钱转进了一个壳公司，壳公司的法人是我们顾家的司机老赵。明远，你告诉我们，老赵什么时候学会搞海外地产了？会议室炸了，几个老股东拍桌站起来，指着顾明远问怎么回事。代表机构投资者的中年人直接合上电脑起身，准备走人。各位稍等，我开口了，声音不大，但足够让所有人停下动作。我把面前的文件一份一份打开，推到会议桌中央。第一份是顾母挪用资金的全套银行流水、进出路径、时间戳、账户信息一应俱全，公章和手写签名都在。第二份是顾氏集团过去2年的内部财报，和递交给证监会的公开数据之间有7处差异，总差额超过1.2亿。第三份是一份内幕交易的时间记录，顾母在顾氏股价暴跌前1天，通过他的私人账户清仓了价值8000万的股票。各位可以慢慢看，我十指交叉放在桌上，原件我已经提交给证监会了。今天是内部通报，明天可能就是正式立案。顾明远猛地站起来，椅子向后翻倒，发出巨响。沈清慈，你到底要把顾家搞到什么地步？搞到什么地步？我抬眼看他，你妈把我当垃圾一样扫地出门的时候，你怎么没问他要把我搞到什么地步？会议室的门被猛地推开，顾母冲了进来，一身珠光宝气，但妆容全花，手里握着手机，屏幕上还在响着银行催债的铃声。你个贱人！顾母指着我骂，声音尖的能划破玻璃。你联合外人搞垮我们家。你不是说自己是普通人吗？你不是说家里开小公司的吗？你骗了我们3年。我没动，只是从口袋里掏出手机，按下了播放键。录音从手机外放喇叭里清晰地传出来，是顾母的声音。3个月前，在顾家老宅的书房里，等把沈清慈那个穷酸货踹了，让明远和苏曼妮赶紧领证。顾家这个窟窿靠我们自己填太慢了，苏家有的是钱，嫁女儿怎么也得拿出10个亿的陪嫁吧。到时候我们把那笔钱转到海外，公司账面上做成亏损，顾二那批老东西的分红1分不给，看他们还闹不闹。录音放完，会议室里静得落针可闻。所有股东看向顾母的眼神，像在看一个被扒光了扔在大街上的诈骗犯。顾二叔慢慢站了起来，拿起桌上的文件，看了顾明远一眼。明远，从今天起，我不姓顾了，股份我挂牌转让，你们母子自己玩吧。他转身走了，身后跟上2个老股东。12个人的会议桌空了3把椅子。顾母瘫坐在旁边的椅子上，嘴里还喃喃地骂着，但声音已经小到只有自己能听见。顾明远双手撑着桌沿，肩膀剧烈起伏，像缺氧的鱼。我收起录音笔，站起身来，从顾明远身边走过。经过他耳边时，我轻声说了一句：“那笔2.7亿，忘了告诉你，你妈转钱的那个壳公司，中间账户在我爸手上，钱1分没到苏家，现在在我家的保险柜里。你们亲手把钱送进了我的口袋，顾明远，你妈真是商业奇才。”他猛地抬头，眼睛里最后的希望也熄灭了。我走出会议室，走廊的光线明亮而冷冽。手机震了一下，父亲发来一条消息：财经专访明天下午，我给你留了对面餐厅的位子。
媒体问我怎么看顾家的事，我说我对某些资产有兴趣，我回了一个 OK 的表情。第4章，身份揭中与全面围剿。顾家老宅的宴会厅里，水晶吊灯打得满堂通亮。顾母把压箱底的瓷器都搬了出来，每人面前摆着3套杯碟，一副我顾家依然稳如泰山的架势，只是稳得很刻意。我在门口站了2秒，就看出去了，红酒杯是租来的，上面的标签没撕干净。服务员是临时雇的大学生，端盘子的手还在抖。来的宾客比请柬发出去的数量少了1半，好几桌空着，桌布下沿露出的折痕说明这些桌子也是临时从仓库搬来的。苏家坐在主桌，苏府西装笔挺，面无表情地喝茶。苏曼妮坐他旁边，妆容依然精致，但眼神一直往门口瞟。他大概在期待顾明远能拿出什么起死回生的方案。可惜顾明远坐在主位上，一句话没说，只低着头不停刷手机。他在查沈清慈的名字，但所有搜索引擎返回的结果都显示查询结果受限。我站在宴会厅侧门，看着这场滑稽戏演了20分钟。顾母端着酒杯逐桌敬酒，嘴里的台词从顾家只是短期调整变成了苏家是我们的坚强后盾。苏父的茶杯越端越低，脸色越来越沉。时机到了，我推开侧门，走入灯光的正中央。今晚穿的是一条墨绿色的丝绒长裙，3年前我自己设计的，从没用过，今晚是第1次亮相。身后半步跟着沈国栋。顾母最先看到我，他端着酒杯的手僵住了，脸上的笑像被冻住了一样裂开。你怎么进来的？保安，保安，这个穷酸女人怎么混进来的？阿姨，我站在原地没动，声音清朗地传遍整个宴会厅。你说我穷酸？那你知道吗？你手上现在用的那套红酒杯，是上周从我们沈氏旗下的酒店借来的。标签还在杯底，要不要翻过来看看？顾母翻杯子，果然看到一行极小的烫金刻字沈氏集团玉玺酒店。他手一松，杯子掉在地上，炸成了碎片。全场宾客的视线齐刷刷投过来。沈国栋从我身后走到身侧，摘了墨镜。当那张经常出现在财经杂志封面上的脸完全露出来的瞬间，宴会厅里响起了此起彼伏的抽泣声。苏父手上的茶杯“哐”的一声搁在了桌上，脸色铁青。介绍一下，沈国栋环顾全场，声音不大，但沉稳有力。我女儿沈清慈，沈氏集团唯一继承人。今天来是赴顾太太的联姻之约。请柬我收到了，但上面写的是我女儿和前男友的联姻，怎么我查到的信息说是换人了？他看向顾母，目光平静的像在看一个走错片场的小丑。顾母往后退了一步，高跟鞋踩到碎玻璃，差点滑倒。顾明远从主位上弹起来，踉跄着往这边跑，嘴里喊着青词，但那声音里的亲昵，在场所有人都听得出有多心虚。苏府站了起来，推开椅子，他拉了苏曼妮一把，走。爸，苏曼妮喊了一声，但苏父头也不回地往外走。他咬了咬牙，跟上去之前回头看了顾明远一眼，那一眼里只剩下厌恶和庆幸，庆幸自己还没领证。苏家走了，紧接着几个还在观望的合作方也陆续起身。3分钟内，主桌空了，次桌空了，满堂宾客走了大半。顾明远终于扑到我面前，双腿一软，直接跪在了碎玻璃渣上，膝盖立刻渗出血来。他伸手想抱我的腿，被沈国栋身后的保镖上前一步拦住了。青瓷，求你了，我可以解释，
那照片是苏曼妮拿我手机发的。我妈做那些事我不知道，公司的事我真的不知道。你给我一次机会。我低头看着他，跪在地上的男人，西装裤膝盖染血，头发一缕缕贴在额头上，眼睛里的血丝比董事会那天还要红。他看起来像个落魄的乞丐，而3天前他是端着酒杯，抱着别的女人在海边拍宣誓照的顾少。顾明远，我蹲下来和他平视，声音只有我们2人能听见。你追我的时候说你配得上最好的，你出轨的时候说看清楚我是谁的人了，现在你又跪着说给我一次机会。一个人的下限怎么能低成这样？我把手机举到他面前，屏幕上赫然是那张海边合影，看清楚我是谁的人了。你看清楚了没有？我问他，到底是谁的人？他捂着脸，肩膀剧烈颤抖，发出了压抑的呜咽声。我站起身，转向顾母，他扶着桌沿才没倒下，嘴唇哆嗦着，手指捏着佛珠飞快地波动。我走过去，从包里拿出一份文件递到他面前。阿姨，你不是一直怀疑我底细不明吗？4年前你找了私人侦探查我，调查报告上说我是城中村出身的单亲家庭女，所以你放心大胆地拿捏了我3年。我把文件翻开，最后一页是一张股权转让协议，那家侦探社4年前就被我父亲收购了。你付的调查费进的也是沈氏的账户，你花了钱让人查我，结果查到的底细是我爸让人给你看的，你就信了。顾母的佛珠串啪的断了，珠子噼里啪啦滚了满地。你转出去那2.7亿，中间那个壳公司。我凑近他耳边，声音像刀子一样轻，是我爸让你朋友介绍给你的。你以为是抓住了救命稻草，从头到尾你都是自己把钱塞进对手口袋里。阿姨，你做了这么多年生意，连最基本的尽调都不做吗？顾母终于撑不住了，身体一软，顺着桌沿滑了下去，被旁边的佣人手忙脚乱扶住。他嘴唇翕动着想说什么，但只发出呵呵的气声。我转身往回走，保镖挡住试图爬过来的顾明远，他的哭喊声被隔离在身后。沈国栋站在门口等我，伸手揽了一下我的肩。回家？他问。等一下，我掏出手机看了一眼消息提示，银行的朋友刚发来的。顾氏集团所有对公账户因涉嫌洗钱被冻结调查，举报材料已经受理了。沈国栋挑了挑眉，举报人？我笑了笑，匿名。那家侦探社4年前被收购后换了管理团队，但档案库是完整的。顾母3年来的每一笔异常转账记录，每一次内幕交易的时间节点，每一份伪造的报表原件，都在沈氏的服务器里安安静静地躺着。我按住不动，是要挑一个最好的时间送出去。现在就是那个时间。宴会厅的灯光还在头顶晃着，但已经没有宾客了。满地碎玻璃，断了线的佛珠，翻倒的酒杯。顾母歪在椅子上，人事不省。顾明远蜷在地上，像一滩烂泥。我最后看了一眼这个我以普通人身份进出了3年的地方，然后转身，一步也没有回头。第5章：归零与新生。顾氏集团总部大楼正门前，媒体的长枪短炮架得像个炮兵阵地。我坐在对面2楼的临窗餐厅，端着咖啡看楼下直播。窗户是单向玻璃，我能看到他们看不见我。大屏上正实时播放着顾明远从法院出来的画面。他穿着3天没换的西装，胡子拉碴，眼窝深陷。手腕上那块我去年送的表已经不见了，昨晚被法院查封拍卖了，成交价不到原价的1/10。
顾氏集团今天正式进入破产清算程序。顾母因挪用资金、伪造财报、涉嫌洗钱3项罪名被带走调查，保释申请被驳回。顾家老宅贴上了法院封条，顾二叔的股份早就挂牌转让了，接盘方底层的实体，沈氏旗下的子公司。顾明远站在台阶上，面前涌过来10几个话筒。他抬起红肿的眼睛，对着镜头突然开始哭诉：“我是被冤枉的，是我前女友设局害我。他隐姓埋名骗了我3年，他家里那么有钱却装穷，就是为了今天搞垮我，他报复我。”楼下的记者群骚动起来，有人追问什么前女友，你说的是谁？我在楼上放下咖啡杯，从包里拿出手机，打开一个加密文件夹，里面是3年来的全部聊天记录、录音、转账凭证、邮件截图，包括那条看清楚我是谁的人了的微信原图。顾母约谈我时说的每一句穷酸货配不上我儿子。顾明远深夜发来的等我处理好家里的事。我把文件夹一键发送给现场所有主流媒体的公共邮箱，同时勾选了财经、法治、娱乐3个板块的头部账号。楼下顾明远的哭诉还没结束，他身后的记者群里已经有人低头看手机了。第一个抬起头的人眼神变了，紧接着第2个、第3个，现场的气氛像被按下了静音键，所有人都在看手机，没有人再问他问题了。顾明远还在张着嘴等下一个提问，但一个记者直接把手机屏幕对到他面前：“顾先生，你刚才说前女友设局害你，那这条消息是今年3月你发给他的吧？你就是个设计师，别指望进顾家门，这是你在泼他吗？”另一个记者递过手机：“还有这段录音，是你母亲说的，等把沈清慈踹了，让苏家填窟窿。能不能解释一下，到底谁在设局？”顾明远的脸色从灰白变成了透明。他张着嘴想否认，但手机屏幕上那些标着时间戳的截图，每一张都有他的微信头像和 ID， 赖不掉。他转身想逃回法院大楼，被记者群堵住了去路。人群外围，苏曼妮带着她的律师突然挤了进来，话筒递到他嘴边时，他从包里拿出一支录音笔：“各位，我要做一个公开声明。”苏曼妮今天没化妆，素颜显得比平时年轻也疲惫。半年前，是顾明远主动接触我，声称他和女友已分手，并承诺如果我和他结婚，婚后会从顾氏股份里让利20%给我父亲作为联姻诚意。这是他亲口说的录音，我没有剪辑过，我也是受害者。录音播放出来，顾明远的声音清晰地响彻现场：“曼妮，你相信我，我早就想甩了那个设计师了，就是他一直缠着我。你给我半年时间，等联姻谈妥了，20%的股份直接转给苏家。”全场哗然。顾明远腿一软，坐在了台阶上，脸上最后一丝血色也褪尽了。社会性死亡这个词用在现场再精准不过背叛、吃软饭、诈骗、盗窃公司资产、母子合谋转移资金。他身上的每一层皮都被当众扒了下来，暴露在千百个镜头底下。他的未来只剩下2个字：失信。失信被执行人，失信于人，失信于商。楼上的餐厅里，我重新给自己倒了杯咖啡，旁边坐着我的首席运营官，面前摊着一份全新公司的注册文件。慈远资本。运营官念了一遍名字：“沈总，这名字有点……”不用避讳，我喝了口咖啡。慈是沈清慈的慈，远是让他滚远点的远，很合适。首期50亿规模，定向投资独立设计师品牌和青年艺术家创立的商业项目。
扶持那些有才华但被出身论、门第论压着的人。我踩过的坑，别人可以绕过去。楼下传来一阵喧哗，法警出来维持秩序，把瘫在地上的顾明远架走了。法院的公告同步更新，顾明远个人名下资产已全部被强制执行，包括那套市中心公寓、1辆保时捷、海外账户余额，总估值不足应偿债务的1/10。他被列入失信被执行人名单，限制高消费。沈国栋从餐厅那间走出来，坐到了我对面，都处理完了。还有最后一步，我拿起手机，通讯录里那个名字停留了3秒，然后按下了删除联系人确认，彻底移除。连拉黑都省了，因为我知道他不会再有新号码能打进来。做完这件事，我心里最后一丝灰尘也拂干净了。走出餐厅的时候，阳光从云层后面打下来，晃得人眯眼。对面大楼的 LED 屏上正滚动着最新的财经头条：慈远资本正式成立，沈氏唯一继承人沈清慈出任董事长，首期基金规模50亿。下面配了一张我昨晚让公关部拍的半身照，黑色西装，目光平静，嘴角没有笑，但也没有恨意。路过的行人停下看了2秒屏幕，有人小声说这女的真好看，有人接了一句废话，几百亿身家能不好看吗？我戴上墨镜，沿着台阶往下走。沈国栋的车停在路边，他摇下车窗看我，回家吃饭。我想了想，今天想吃您做的葱油拌面，行。他笑着发动了车子。后视镜里，顾氏集团大楼的玻璃幕墙反射着午后刺眼的阳光。顾氏集团4个字的金漆招牌正在被工人拆卸下来，换上一个新的名字——沈氏城市更新项目部。我收回视线，靠近座椅里，墨镜遮住了半张脸，但嘴角终于浮起了一点真实的弧度。不是胜利者的笑，是解脱者的轻松。手机最后震了一下，是我那个私人侦探社发来的，附带一张机场出境记录截图。苏曼妮昨晚的航班飞欧洲了，购票信息显示度假，归期未定。她也是个被利用的棋子，但至少她抽身够快。我把手机放到一边，窗外的城市向后掠去，树影和人潮汇成流动的光线。手机里再也收不到那个名字的任何消息了，朋友圈也安静了。3年，从自以为是的普通恋爱到这场碾压式的清算，全部画上了句号。沈国栋从后视镜里看了我一眼，心情怎么样？挺好。我说，回家吃面。阳光从车窗外涌进来，暖融融地铺在膝盖上。我闭上眼睛，终于可以睡一个不用设闹钟的午觉了。今天的故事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